次收款72元。过。一人来一点点牛肉饼，他说想吃一点点。油太多了。今天有雨啊？这呢？妈，你妈呢？在这儿呢，你妈呢？10元。这啥玩意儿？啥呀这是？金头巴脑羊肉小串儿金头巴脑是哪儿的？啊，牛多少钱？怎么卖的？都1块钱。能弄10个。你稍等一会儿啊。来一张。现在没有呗。从里头走一条呗，不想走了。你这两个有辣的啊，辣的。那不是，那也不是吧？是。刚才我就在这看着了，绝对有。我也看着。跟大家说，鱿鱼，铁板大鱿鱼。我结束了。其实地面这样也不知道都是。别人买点吃的呀。那一个酱回家。快，炖串儿这边没有中间了。咋事儿了？没事儿了。我看那么熟。臭不要脸。啊，刚刚香煎鱿鱼马上出锅了，还没有上来点啊！5千的。烧花爆肚。这
你让靠里会让这个圆儿往后点，一烧太大了。1块。好，丢钱儿，看钱儿，号。啥都有，有一腿有一把，一个8块2。不要菜是吧？那高高兴，高高兴，就是别看马上就过来啊！拿上了，哎，掉了，掉了，掉地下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往后站，往后站。哎，对，你号成交了吗？再看一遍。没看着，不用开玩笑啊。哎，来一个可以呗。哎，多少钱的？好嘞。来，有一出锅了，来，有鱼的抓点进来。到了。拿过来就行了啊！来，鱿鱼盖要。先拿一个大板。大板那个辣的不辣的呀？来接下来。哎，这个好。稍等啊，一个一个拿。不辣的是吧？哎，看这7块不要辣，不是7号啊。来，鱿鱼出锅了啊！夹起就好吃。一个8块2，这两个呀。不要辣，不要菜啊。不要这个。8号都忘了。除了几遍2个不卖。走吧，别吃啊。老师要先5一段先涨后卖喽。没办法。5、6分钟。6分钟。那后花香菜。哎，那么后花香菜没了。没。就也。你给我整这个有点没意思。呐，你等会儿再说吧，要不然我真忘了。这3个是好的，这3个
煎饼果汤几个人啊？前面还有柴山，8元一肠一蛋。哎，这边这2个号。嗯。人呢？那个椰子收了，然后那边那个是谁不知道？那个空着呢。那个1个号啊，他1个。我哪儿啦？2、10块是吧？2、10块。牛肉饼。好的，马上啊！马上。那个扫微信进去。马上就好喽。多少钱一个5块钱一个。 ？2个10块钱是吧？你干啥去啊？没有，是吧？哦，干啥去？我媳妇他们买东西。哦。干啥去啊？它价格一样吗？整份小龙虾。稍等会儿啊。给我来一份。哎，大盒小龙虾，5块吗？吃不是啥味儿10块钱一个。上来哈尔滨小料。小丸子，小丸子。掺2海。小盒有5块钱，小盒6块，大盒11啊。给我拿个小盒的呗。来，那个。我出去。今天头一天呀，是9点半的，是几点？到10点。
3个鸡块5行。要不要黄的了？别还有黄的，没有黄的。3个都要黄的吗？白的好吃，现点的。还有2根5块，3个5块的。2几个就是来生气了。香了。香辣的吗？哎，一般都吃香辣的多。刚才多几个。放太少。没听我媳妇老妹们抓点谁1份2份？1份。臭豆腐要等多长时间？辣的孩子吃是吧？对，谢谢。咱还有没有吃臭豆腐的？往前了啊！要等多长时间呀？马上就好。啊，多少钱1份？6块钱1份，10块钱俩。微信上来。咱们来几份？这里边人多不好排队。Thank you.